川普最后通牒，再给俄罗斯2周时间。乌军反攻见效，5天收复顿涅茨克3块失地。乌军炸毁克里米亚机场，5架俄军机化为废铁。俄罗斯最大海港乌斯季卢加突发爆炸，俄能源出口遭遇沈重打击。圣彼得堡机场紧急关闭，100架飞机停飞。战争第1278天，乌军连收多地，俄炼油厂遭袭，汽油涨价。北韩公开罕见视频，金正恩眼含热泪引热议。俄军轰炸乌西美兹工厂，川普警告我很不开心。乌军高性价比杀气曝光，远程无人机每日出厂100架。北韩核基地揭秘，美智库称可能存放9枚核导弹。乌军袭击，与油价飙升双重打击，俄罗斯经济濒临崩盘边缘。大家好，欢迎收看新冷战情势，请大家先为我们的节目点赞、留言，谢谢大家。俄乌战争已持续3年半，尽管包括美国总统川普在内的多方势力近期不断尝试推动停火与和平协议，但由于双方在立场与条件上分歧严重，至今仍毫无进展。对此，川普22日警告称，将再给俄罗斯2周时间，若届时仍无突破，将启动制裁措施。芬兰总统史塔布则直言，川普的耐心已接近极限。据路透社报道，川普22日在白宫椭圆形办公室对媒体表示，大约2周后应能判断俄乌停火是否可能取得进展。他重申制裁俄罗斯的可能性，并对当前的和谈局势直言不满意。事实上，川普早在15日于阿拉斯加与俄总统普京举行的双普会上，已就俄乌和平协议交换过意见，但至今未能促成普京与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直接会晤。川普强调，俄乌之间积怨极深，并表示将在2周后决定是采取大规模制裁，还是选择观望。他还补充道，这是你们之间的战争，凸显出对谈判停滞的失望。彭博社引述芬兰总统史塔布的说法称，川普的耐心几近耗尽。史塔布透露，他在21日晚间与川普对话时，已察觉到后者不满情绪逐渐累积。鉴于普京几乎不可能在川普设下的时间表内与泽连斯基会晤，史塔布认为川普的耐心届时可能彻底消失。他并预测，川普或将在期限后对俄国祭出制裁或关税等手段，而欧洲方面也正为此情势积极做准备。乌克兰在顿涅茨克的反攻仍在有序推进。最新消息显示，乌军在短短5天内接连收复3块失地，其中包括刚刚夺回的泽列尼海 （Zeleny 地区。据诺尔报告报道，当地时间8月22日前后，乌克兰第37旅士兵在顿涅茨克西部的泽列尼海升起蓝黄旗帜，标志着该定居点重新回到乌方控制之下。在清除俄军残余据点后，乌军还迅速修筑了新的防御工事。泽列尼海位于托尔斯泰正北方向，而托尔斯泰本身也已被乌军不久前收复。随着两地相继解放，乌军在这一带的战线逐渐连成一片，零散的局部反击正转化为成体系的攻势。此次行动的主力是乌克兰海军陆战队，他们在顿涅茨克持续发动小规模突击，逐步撕开战线。这场攻势与红军村方向的战斗形成呼应。乌军此前在红军村及多布罗皮利亚突出部取得突破，夺回数百平方公里失地，并拔除了多个俄军阵地。西方情报机构甚至研判，当地俄军有被完全包围的风险。虽然俄方坚决否认，但从实时战场地图来看，乌军推进的趋势非常明显。与此同时，乌克兰空军的火力支援也在不断加强。近日，一架米格29战斗机升空，对俄军阵地实施精确打击。地面侦察部队传回坐标后，米格29投下3枚美制 GBU-62精确制导炸弹，直接命中俄军突击队的聚集点。现场画面显示，大楼被连续炸毁，爆炸产生的浓烟冲天而起。更值得关注的是，数小时前，乌军还精准打击了顿涅茨克的俄军弹药库，目标直指俄军所谓的精锐力量卢比孔无人机部队。乌克兰总参谋部公布的视频显示，该部队指挥所上空冒起滚滚黑烟，具体损失正在确认中。
目前，乌克兰的反攻已经逐渐显现多点联动的趋势，地面部队持续推进，空军提供火力支援，前线定居点的收复开始连片化。这一系列进展正在为顿涅茨克战局的进一步突破奠定基础。乌克兰对克里米亚的打击仍在持续，最新传出的战报显示，乌克兰海军在8月21日凌晨袭击并击毁了位于塞瓦斯托波尔的赫尔松涅斯机场。据德国图片报披露，此次行动的重点正是赫尔松涅斯基地。现场视频显示，机场上空浓烟滚滚，白色烟柱在夜空中清晰可见。战斗中，乌军还摧毁了俄军的5架无人机，其中包括3架 Mohajer 6和2架 Forpost 系列。这些无人机虽然名义上是无人作战平台，但实际上被俄军长期当作侦察机使用，用于黑海上空的巡逻与监视。这已经是乌克兰在短时间内对克里米亚的第2次重大攻击。稍早前，乌军曾利用海马斯火箭炮打击了战科1火车站，直接摧毁一列俄军燃料运输列车，严重干扰了俄方的后勤补给。不仅如此，昨夜乌克兰无人机又突袭了位于俄罗斯本土伏尔加格勒的彼得罗夫瓦尔火车站。当地居民称，听到至少3次巨响，并看到火光闪现。据统计，自8月以来，伏尔加格勒已有4座火车站遭袭，其中包括关键的东南铁路枢纽苏罗维基诺站。这一系列打击目标明确，切断俄军在南部战场的能源运输和补给线路。与此同时，外界对俄方的说法始终保持怀疑。塞瓦斯托波尔的所谓市长拉兹沃扎耶夫曾解释称，爆炸声是黑海舰队进行军演所致。然而，黑海舰队早已先有行动，其大部分力量甚至撤回俄罗斯本土，这一说法难以令人信服。在军事打击之外，外交与援助也在同步推进。北约秘书长马克·吕特近日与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会晤时宣布，欧洲将提供15亿美元援助，首批资金将用于采购美制防空系统，后续还会有更多军援计划。外界普遍关注，欧洲在未来俄乌可能的停战阶段，究竟会如何为基辅提供长期的安全保障。除了黑海方向，乌克兰的打击已经延伸至俄罗斯的其他重要水域。最新消息称，俄境内最大的能源贸易港乌斯季卢加遭到乌军空袭。据 Astro 报道，8月23日当天，乌克兰出动数十架无人机袭击了俄军在波罗的海的港口设施，外界推测还可能使用了远程导弹。尽管俄军防空系统紧急启动，但依然未能阻止港口燃起大火。从现场视频可以看到，起火点不止一处，多个设施同时冒出黑烟，包括仓库和能源储罐。目击者称，港口区域连续传出爆炸声，火势相当猛烈。乌斯季卢加不仅是波罗的海沿岸最大的港口，也是整个俄罗斯最重要的贸易港。此次受袭的正是其核心天然气处理装置，该装置年处理能力高达450亿立方米天然气，可生产1300万吨液化天然气、360万吨乙烷以及180万吨丙烷丁烷。此外，该港口在2024年承载了俄罗斯20%的海运份额，还是莫斯科影子舰队转运石油以规避西方制裁的关键通道。空袭发生后，当地州长德罗兹登科回应称，俄军在港口上空击落了10架无人机，但坠落的残骸引发了大火。他并未透露具体损失，只强调消防部门正在全力扑救。事实上，乌斯季卢加在今年年初就曾遭遇过2次重击，甚至一度宣布暂停运营。此后，波罗的海3国更是宣布与俄罗斯永久切断能源联系。与此同时，俄南部的能源系统也在持续受创。罗斯托夫的新沙赫金斯克炼油厂的大火已经连续燃烧了3天，成为乌克兰近期针对俄能源设施打击行动的一部分。俄罗斯再一次经历了大规模机场停摆，这一次轮到了圣彼得堡。据统计，有超过100架航班被迫取消或延误，给旅客出行带来严重混乱。据开源情报防御者披露，圣彼得堡的普尔科沃国际机场在昨夜因无人机的威胁而被迫暂停运营。俄方紧急启动地毯模式进行空袭排查，并停止了所有航班的起降。
在数小时内，39架航班被迫改降备用机场，其余大量航班直接延误或取消。普尔科沃机场大厅一度挤满旅客，不少人只能席地而睡。尽管当地随后宣布恢复运营，但作为俄罗斯第2大城市，圣彼得堡的交通受阻依然会带来严重的连锁反应。与此同时，圣彼得堡和周边地区一度切断了网际网络。目击者还表示，俄军防空系统在拦截无人机时发生误击，导弹击中了居民楼，导致门窗震碎。俄方则辩称是无人机残骸坠落所致，但不论原因如何，乌克兰无人机即便被击落，其碎片依然会造成相当破坏。几乎在同一时间，库尔斯克核电站也传出火情。俄方称，防空部队击落了一架无人机，但残骸砸毁了一台辅助变压器，引发火灾，导致机组运行能力下降一半。虽然大火已被扑灭，官方强调未造成人员伤亡，辐射水平也未超过正常值，但远处依然能够看到滚滚浓烟。2025年8月24日，俄乌战争进入第1278天。在波克罗夫斯克前线，乌军继续对多布罗皮利亚突出部展开攻势，仅1天时间便向前推进约6公里。部分俄罗斯军事博主则将失利归因于俄军内部虚报战果，指出上级误以为掌握牢固的地区，其实早已处于无人真正控制的灰色地带，这才让乌军的突击显得势如破竹。在利曼方向，乌克兰部队重新夺回新米哈伊洛夫卡，并正向更南部区域扩展攻势。托列斯克方向，乌克兰巡警局旗下的掠食者综合旅继续展开清剿行动，成功消灭了20余名藏匿于废墟中的俄军渗透分队。在大诺沃希尔卡方向，乌军第5重型独立机械化旅、第37海军陆战旅第1营以及第214独立突击营协同作战，收复了泽列尼海、托列斯泰与安德烈夫卡、克莱夫佐夫3个定居点，并在行动中俘获了大批俄军。红军村北翼方面，乌军第58旅也成功夺回新米哈伊洛夫卡村，正继续向南压迫俄军阵地。在顿涅茨克地区，乌克兰情报总局发布消息称，俄罗斯志愿军 PDK 与该局下属的铁木尔特种部队联合展开清剿行动，被歼灭的多位俄军的插旗小组。据被俘人员供述，他们的主要任务是拍摄有关占领乌克兰定居点的视频，用于对外宣传。另据莫斯科人、莫斯科时报等多家俄媒披露，随着乌克兰在8月加大对俄罗斯能源设施的打击，已有7座大型炼油厂遭到袭击，受影响的产能约占俄罗斯炼油总量的 17.3%。这一连串打击直接推高了成品油价格。AI 92号无铅汽油单日上涨 1.3%，AI 95号则飙升 2.2%。目前，俄罗斯多座城市已出现油荒，大量车主不得不连夜排队，仍难以买到汽油。8月22日，北韩官方媒体罕见播出一段重量级画面，北韩领导人金正恩亲赴机场，迎接在俄乌战场阵亡的士兵遗骸。这也是平壤首次以公开影像方式承认朝鲜军队已被派往俄乌前线。画面中，金正恩带领多名高层官员在停机坪上迎候覆盖北韩国旗的官柩。他神情凝重，检视遗体时甚至一度哽咽落泪。北韩方面则为这些军人举行隆重葬礼，将他们塑造为烈士，凸显其在政权宣传叙事中的象征地位。与此同时，朝中社与北韩中央电视台也首度公布朝军与俄军并肩作战的影像，拍摄地点位于俄罗斯库尔斯克地区。影片不仅呈现战场画面，还公开了阵亡士兵的姓名、年龄和死因。根据已知资料，多名牺牲者仅18至22岁，年轻的生命令外界再次聚焦于北韩的征兵制度，以及这些青年士兵在战场上的处境。专家分析认为，北韩此举一方面意在向国内营造保家卫国的英雄叙事，另一方面也向外界释放出与俄罗斯关系迈入血盟层级的政治信号。这是平壤首次用官方影像明确承认自家军人直接卷入俄乌战争。乌克兰西部城市穆卡切沃 Mukachevo 再传重磅消息。8月21日，
俄军导弹袭击了美资 Flex 电子厂，该工厂主要生产家用电器，包括 Xbox 游戏机，爆炸几乎将整个厂区夷为平地。这起事件凸显俄军对乌克兰境内外资设施的打击已蔓延至西部后方，威胁国际企业与民用产能。对于俄乌战事，美国总统川普罕见发声，他表示宁可不出席可能举行的普京泽连斯基会面，而是让两位领导人先自行谈判，看看他们能否合作。他们显然相处不佳，每周约有7000人伤亡，大多是士兵，这非常愚蠢。川普强调自己曾阻止过7场战争，并希望尽快结束这场冲突。我原以为这场战争的解决难度属于中等，结果却是最复杂的一场。他还展示了与普京的合影，并称普京一直对我和我们的国家非常尊重。在记者追问俄军空袭煤企工厂一事时，川普直言：“我对此并不高兴。”此次乌西煤企被袭事件不仅显示俄军导弹攻击已超越前线军事目标，也让外界再次关注美国在俄乌战争中的角色与立场。在持续的俄乌冲突中，乌克兰军队在武器研发与应用方面不断取得新突破。根据 X 账号 Noel Report 的多段影像与公开消息显示，乌军近期不仅开始量产平价远程无人机，还首次在战机上挂载美制诱饵导弹。报道指出，一架乌克兰空军 Su-27 战机被拍到腋下挂载美国制 ADM-160B 空射诱饵导弹 MALD。该型导弹过去主要由美军使用，能够模拟大型战机雷达信号，干扰敌方防空系统，为友军战机开辟作战通道。同时，乌克兰自主研发的火烈鸟 FP5 巡航导弹也首次通过影片曝光，已进入测试和实战部署阶段。更引人关注的是，据 Austin Technical 消息，乌克兰军工厂目前每月可生产约3000架 FP1 长程无人机，平均每天约100架。产量接近俄军使用的伊朗制见证者 Shahed 无人机。FP1 单价成本仅约5.5万美元，不到 Shahed 的1/3，却可搭载60至120公斤弹头，射程达1600公里，被视为乌军性价比最高的武器之一。除了无人机和巡航导弹，乌军近日还使用 Su-27 战机在顿涅茨克州出击，对俄军指挥所投下2枚美元 JDAM-1R 精准导引滑翔炸弹，重量约为1000磅。这类改装自传统炸弹的武器可通过 GPS 导引从数十公里外投放，大幅降低飞机暴露风险。美国智库战略与国际研究中心 CSIS 最新报告披露，北韩在中朝边境附近的新丰洞 Sinpingdong 地区秘密建造了一座导弹基地，距离中国边界仅27公里。据外媒报道，该基地内部可能存放多达9枚具备核技术潜力的洲际弹道导弹 ICBM 及其机动发射装置。CNN 援引该智库报告称，新丰洞基地是北韩估计15至20处未申报弹道导弹基地及核弹头储存设施之一。卫星影像与脱北者资料显示，该基地始建于2004年，并自2014年起投入运作，目前仍在扩建中，设施维护状况良好。基地占地约22平方公里，规模甚至超过纽约肯尼迪国际机场，设于狭窄山谷中，并利用树木与植被刻意掩蔽出入口，使外界难以侦测。报告分析指出，该基地可能存放火星15或火星18型洲际弹道导弹，也可能包括未公开的新型 ICBM。基地配备机动发射装置车辆，可在危机时快速出动，将弹头转移至预先勘察好的发射地点。专家指出，基地靠近中国边境，美国在考虑打击选项时必须顾及中国的反应，这对北韩具有明显战略意义。首尔梨花女子大学教授伊斯利 Liv Eric Easley 认为，北韩此举可能意在利用美国对中国的政治顾虑来达到威慑效果。报告同时警告，北韩领导人金正恩近年来积极推动武器现代化，并与俄罗斯加强合作，甚至派兵参与乌克兰前线作战。这或意味着俄罗斯可能向北韩提供技术与物资，进一步强化其核能力与导弹计划。目前外界估计，北韩已拥有40至50枚核弹头，并具备跨区域投射能力。金正恩也多次扬言，若韩国或美国挑衅，将不惜动用核武器。
俄罗斯央行近日宣布，自2025年9月1日起，所有向客户发行支付卡的银行，在客户通过 ATM 取款时，必须核实操作是否受诈骗影响，以及是否由账户持有人本人执行。欧洲新闻台 Euronews 报道，这项新规背后是俄罗斯民众在今年7月间疯狂取现，总金额高达16兆卢布，约合新台币6.06兆元，创历史新高，显示民众对未来经济前景的担忧。报道指出，俄罗斯近期 ATM 线上服务和快速支付系统频繁中断，原因与行动通讯及网络故障有关。官方解释称，这是为了防范可能由移动网络控制的无人机攻击。乌克兰军方正不断对俄罗斯境内的军事工业实施打击。与此同时，俄罗斯的燃料危机愈发严峻，至少3座炼油厂已完全停产。据估计，乌军袭击导致全国炼油产量下降约10%至15%。多个地区出现汽油供应紧张，加油站大排长龙，并陆续引入优惠券制度，甚至出现汽油仅供应企业和组织的现象。俄罗斯央行货币政策部主任甘刚 Andrei Gangan 21日接受克里姆林宫控制的俄罗斯报采访时指出，财政部在春季调整预算预测时已考虑油价下跌，目前预算中以每桶56美元为保守油价。甘刚坦言，俄罗斯经济几乎已动用所有产能、物流、基础设施及人力资源，目前几乎无法再寻找新员工。他表示，我们需要喘息的机会，并寻找新方法提高劳动生产力。欧洲新闻台报道指出，俄罗斯2025年预算赤字预计将达到 4.9 兆卢布，创历史新高。战争开支已占预算 40% 以上。普京曾表示，如果战争结束，俄罗斯经济可能在2027年面临萎缩。政府消息人士也警告，增税已不可避免，即使削减国防开支，也难以维持收支平衡。石油和天然气收入下降，经济无法完全弥补。好的，感谢您一口气看到最后了，这是对我们最大的鼓励和支持。要看最全面、最及时准确的战场热点报道更新，就请每日锁定新冷战情势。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也请您点赞、留言、订阅，把视频分享出去，让更多的人看到这个节目。想要赞助我们的朋友，可以打开超级感谢打赏赞助，帮助我们能持续做出更多好节目。谢谢大家。